肖战王牌入围飞天奖。此消息一出，瞬间在网上引发热议，连人民文娱官方也撰文进行评价，自然而然要谈到王牌里青年演员肖战的表现。和观众们预想到的内容一样，官方很认可和欣赏肖战，直言这是青年演员挑大梁的好剧，演员肖战演技突破非常明显，可以保持期待。人民文娱发文表示，当然可以看到很多青年演员挑大梁的好剧，叛逆者、王牌部队、乔家的儿女等，主演都是青年演员，或展现出演技突破性，或实现形象转型，得到市场和专业双重认可。不得不说，官方这一番话评价解读可谓是发人深省，一针见血，和制片人的评价不谋而合。对于肖战来说，肖战确实是一位青年演员，而众所周知，青年演员一直都会受到偏见，将脑海里的耍大牌、无演技、流量小生等添加到青年演员身上。其实类似于肖战这样的演员很容易被低估。还记得王牌部队制片人谈到肖战的时候，分享了很多幕后，夸赞肖战意志力很强，诠释角色真心非常精彩。总之，仁者见仁，智者见智，影视作品就是如此，每个人的评价各不相同。反正就个人而言，看到了肖战的进步，演技突破就是非常明显。事实证明，像肖战、朱一龙等这样的实力派演员，确实可以挑大梁，成为影视圈里的新鲜血液，源源不断。不知道大家对肖战的评价是什么？被低估是实打实存在的现状。